10万元以内的家用轿车都有哪些好推荐的呢？其实10万以上的车子对于咱们很多老百姓来说，其实还是比较昂贵的。你比如说丰田的卡罗拉和雷凌，日产的轩逸和本田的思域，这些车子基本上裸车都已经在11万以上了，而且呢还只是盖板的车型，几乎都没有什么配置。其实10万元以内能够选的车型也不是特别的多，尤其是在合资车当中。虽然说国产的 SUV 现在已经是崛起了，但是国产的轿车和合资车相比呢，还是有一定差距的。10万元以内，如果是考虑合资的轿车，我个人主要推荐的有5款车。第一款呢，来自于大众的新宝来，1.5升自然吸气的车型，裸车价格在9.2万左右，全款落地10.5万。也有涡轮增压的车型可以选择，1.2T 的发动机，裸车是11.4万，落地呢在13万左右。这个相对于来说就稍微贵了一点，我也不推荐。当然了，还有 1.4T 的版本，能够迸发出150匹的马力，相对来说呢，动力是比较充沛的，但是也不便宜，起售价就已经是12.4万了，全款落地在14.25万左右，基本上和思域的 1.5T 车型呢价格是差不多的。那如果说预算不是特别多的朋友邦哥还是比较推荐1.5升自然吸气的中配车型，就我们平常家用代步来说就已经足够了。值得推荐的第二款车型呢，来自于日产的子品牌启辰 D60。其实现在也不能说是子品牌了，因为启辰已经从日产独立出来了。但是 D60的3大件呢，依然用的是日产轩逸的3大件，品质上和轩逸是一样的，但是价格却比轩逸要便宜了好几万，所以这款车性价比也很高。就拿21款自动挡次低配来说优惠完裸车价在8.5万，落地呢10万左右。发动机用的是日产 HR16 的发动机。这款发动机在日产搭载的车型非常的多，骐达、轩逸用的都是这款发动机，而且久经考验，质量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那就配置来说，车载大屏、LED 大灯、定速巡航，配置是相当的高了，可以说花国产车的价格就可以买到合资车的品质，所以这款车呢也是值得推荐的。第三款车型呢，来自于本田的凌派，凌派号称小雅阁，这款车身的长度也是超过了4.75米。比一般的家用 A 级车的尺寸呢要稍微大一点，这是它值得推荐的一个重要原因。这款车的低配车型呢 1.0T 的动力虽然说不是特别的高，但是还是够用的。手动挡车型裸车大约在8.3万，全款落地在9.6万。自动挡版本的车型呢，裸车是9.3万，落地价大概10.7万，全款落地也就是10万出头。在这里呢，邦哥要提醒大家，买这个车大家一定要按时的更换机油，因为凌派是湿式的正时皮带。如果说没有及时更换机油，皮带掉下来的毛絮是有一定几率会损伤发动机的。当然了，它还有混动的车型，价格呢要稍微贵一点，裸车价大概在12.6万，全款落地14.4万。那对空间要求比较高的朋友可以看一看这款车。那第4款车型呢，它的性价比是非常的高，而且单月的销量也都达到了2万多台，在之前的几个月基本上平均销量都在3万以上，可想而知它的性价比到底有多高。它就是来自于上海通用的别克英朗。英朗自从升级了 1.5升4缸发动机之后一下子就火了，因为它的性价比实在是太高了。它原本的定位和新款的14代轩逸以及丰田卡罗拉是同级别的，但是英朗优惠之后呢，裸车价基本上降到了7.4万，全款落地8.6万。当然了， 1.3T 的车型呢，相对来说价格要高一点，裸车价是8.4万，全款落地在9.6万。那如果说买不起轩逸，买不起卡罗拉，其实可以看一看英朗。新款的英朗基本上比同级别的车型要便宜2到3万。那还有值得我们推荐的第5款车型呢，就是来自于福特家族的福睿斯。新款车型的设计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不但颜值提升了不少，内饰也显得特别有科技感。尤其是动力匹配方面，虽然说是 1.5升自然吸气的发动机，但是变速箱都是采用了 6AT 的变速箱，这一点呢还是很良心的。而且现在优惠之后呢，裸车价大概在7.8万，全款落地大概在9万左右，对于大部分上班族来说都是可以买得起的，并不像其他合资品牌的轿车卖的比较贵，比如说轩逸都已经达到了11万多了，思域也达到了12万以上。如果说预算少的话，可以看一看启辰 D60。那如果说预算稍微多一点呢，可以看一下2021款的英朗。至于说哪款车型的颜值更好，那就是萝卜青菜各有所爱了，这个咱们就不能够帮别人做决定了，大家可以多去试驾一下。希望大家都能够买到心仪的爱车。那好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有用车选车问题的朋友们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
请关注邦哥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